你没有看错，除了他孔双双，还能有谁啊？没想到这个女魔头也穿越过来了，真是冤家路窄啊！怎么办啊？什么怎么办啊？我们还是走吧。你给我振作点儿，不用怕啊！今时不同往日了，你可是准王妃了。双儿谢三王爷救命之恩。姑娘言重了，这一杯还是要敬王爷的。好。哎，她怎么就变成相国的义女了？这里面一定有阴谋。谁？啊！舅父，我的义女，你觉得如何？双儿姑娘花容月貌，舅父得此一女，真是好福气啊！王爷既然满意，老夫就将这义女赠与王爷，做个妾，如何？舅父说笑了，此事万万不可。老夫这义女出尘脱俗，虽说是个义女，送给你王爷做个妾，也不会辱没了你吧？你这是嫌弃我那义女不够姿色，还是嫌弃老夫我高攀不上啊？当然不是，老夫就把她托付给你了，也算了了老夫的一个心愿。双儿，我把你托付给王爷，你可有异议？双儿并无异议。那老夫就做回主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言齐实在不能接受。你王爷可是嫌弃双儿，义父既然已经开口，王爷如果不要我的话，双儿还有何颜面活在这世上？双儿不如死了算了。不，双儿姑娘，你误会了。三弟，这就是你的不是了。你怎么能如此不解风约呢？双儿姑娘花容月貌，又对你有意，你如此拒绝她，岂不是太无情？那若是这样，就先让双儿姑娘暂居舍下，日后再议吧。王爷，双儿姑娘，这位是王爷未过门的王妃尹姑娘。双儿见过尹姑娘。咱们这边走吧。李大哥，双儿第一次见尹姑娘，觉得甚是亲切，不如就由尹姑娘带双儿去吧。这不错嘛，尹清柔，这都混成王妃了，我这都过来了，识相的你就给我马上消失啊！你说古代人的眼睛是不是都长背上了？就你这种货色，也能混上王妃？难不成是因为这古代没有美女呢？不对呀，我不就在这儿吗？孔双双，我告诉你，这可是古代，我不怕你。这儿没有什么剧组，也没有什么大明星，更没有什么小助理。脾气见长了，尹清柔，翅膀硬了。去，给我倒杯水去。切，就不怕烫死？哎，不对啊，我为什么听他的话？孔双双，我可告诉你，现在可没有什么大明星，这儿是古代，大家都一样，还轮不到你使唤我。看来你是不打算穿越回去了。回去以后，我还是我的大明星，你还是你的小助理，这一点是改变不了的。你最好给我小心点儿，识相的就好好伺候我，别惹怒了姑奶奶。你嫌弃，这事我跟你没完。哼，你把那个双儿姑娘接回家，你什么意思你？你这难道是吃醋了？我吃醋？切，你别自我感觉良好了。双儿姑娘是暂时住在这里，过些时她自觉无聊也就会离开了。那她什么时候走？怎么，你与这双儿姑娘有过节？我不管，反正呢，有她没我，有我没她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我先把话说前面，你别哪天被她卖了还替她数钱呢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哼！妹子，你没事吧？你们一帮臭男人，